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龙二喜。今天我们开始收这个落谷了。今天又请了这个外地师傅啊，这个师傅收割的技术非常好，所以说又请他。今天天气比较阴，没那么热，准备收割了。你看，这就是落谷哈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落谷，就是这种这样子的，你看。我们家落谷也种了很多啊。这个师傅是江苏那边过来的，他从那边一路割过来啊，然后割完就回家，扛着几十万回家了，技术非常的好。你看，等一下我们把这个稻谷给炸回去，用这个三轮车。我妈现在把这个路给修一下，等一下好再稻谷啊。像这个落谷的话，拿去酿米酒非常的好喝。我们家的话每年都要拿去酿米酒，还要包些粽子吃，都是非常好的。像这个落谷也是原生态的丑糯米啊，吃过我们家落谷的都说还不错，今年也种的比较多这个落谷。现在开始卸这个稻谷啊，这块地已经割完了，然后继续割。今年这个落谷的品质还不错呀，天气干旱，但是品质还挺好的。这个落谷的产量很低啊，你看，这么一大块田才割了这么几小袋，产量非常低啊。现在照回去啊，你看这个就是我们家的落谷，今年的品质还不错，就是产量低了一些。好，我们家的丑糯米就长这样子的。又装了一车啊，准备先炸回去，今天要割到很晚。这一块地的话已经割完了，等下准备下一个块地。一车一车这样拉回去。把那个打电话放了吗？继续割下一块，今天要割到很晚啊，田非常多。我们家因为种了很多地嘛，哈，都是租别人的种。先回去把这个稻谷卸下来，趁这个空余时间啊，我妈说把这个稻草给绑一下，这个拿去喂养那个牛、马、羊这些东西。又来一车了，炸了好几车了，准备又下一车。这个师傅真的非常快啊，比我们这边的快多了。现在太阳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再割几担我们就先吃饭了哈。现在准备回去下稻谷。又整了一车啊，哎，今天还有点累了，先去吃饭吧，吃完饭继续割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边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